欢迎来到亚视1分钟，我是以静。马来西亚午后一场大雨，位于吉隆坡 Jalan Sultan Ismail Concord Hotel 前一棵大树突然倒下，直接压中行驶中的车子。那从网络流传的影片可以听到周遭鸣笛声不断，还有司机、乘客从车里狼狈逃生的画面。吉隆坡消拯局随后发文告证实，事故导致一名47岁乌裔男子不幸身亡，还有一名26岁乌裔男子则受伤入院。大树也压毁17辆轿车和路边有盖人行道。Rapid KL 发文通知，多个站点的单轨火车将停驶。目前警方和救援人员已经到场进行善后工作。